平衡的免疫才是健康之道。免疫系统是人体的自然防御系统，当人体受到危害或遭受袭击时，免疫系统会立即行动保护我们。可是如果人体的免疫过强，它会对无害物质产生敏感反应，或它甚至可能会开始攻击我们的健康细胞，导致自体免疫问题的发生。反之，如果我们的免疫过弱，人体可能无法抵御外来者的入侵，因此身体容易受感染。如果免疫系统严重过弱，人体可能无法毁灭异常细胞，导致体内肿瘤不断增长。 Alpha Hex 含有专利成分 Mycelium Immunomodulator Extract， 又称为 MIME， 它通过体内的八大免疫将军来调节免疫系统。 NK 细胞和 LAK 细胞会检测及毁灭异常细胞，树突状细胞发出警报细胞因子，以提醒 B 和 T 细胞准备加入战围，中性粒细胞也迅速采取行动，巨噬细胞会吞食异常细胞。 MIME 是萃取自一种特殊的超级菌菇类，它含有最高效的多糖体乙酰化的 alpha 葡聚糖。 MIME 已被全球超过100所大学研究及超过700所医院和诊所广泛使用。 MIME 能帮助一、改善哮喘者的过敏反应；二、减低发炎性细胞因子高达80%；三、减少感染和加速伤口愈合；四、抑制异常细胞的增长。 Alpha Hex 是现代生活中必须拥有的自然免疫调节之宝。